近日 ，F 琼英丽子为时尚杂志拍摄个人画报，尽显清新青春气息。特别是丽子穿着黑色夹克和白色裙子等休闲装，还有图案高领毛衣和独特的针织衫。通过此次画报，丽子以前所未有的自由魅力，一举俘获了全球粉丝的心。甜美的笑容，丰富的表情，独特的深陷酒窝，很吸睛。据报道，丽子在整个拍摄过程中都散发着自信，并得到了工作人员的大量称赞。拍完后的访问中，丽子也坦言对 F 推出的百万销量单曲 After Like 的感受。特别是丽子表示，为了传达歌曲明亮的能量而努力，并表示一直站在没有观众的舞台上，通过 After Like 活动，终于在音乐节目中与粉丝见面，发现了新的快乐。他还补充说，我想要呈现回馈粉丝兴趣的音乐和舞台的意愿变得更加强烈，我相信这是回应人们对 After Like 的最好方式。当被问到他的座右铭是什么时，丽子用成熟的回答展现了坚强的内心。别动摇了，我不想在必须明确表达自己意见的那一刻动摇。不久前，丽子因变胖而被不断诟病，此后丽子在各种活动中能看到她在克制节食，确实现在的状态也越来越好。爱豆韩社每日解说最新韩娱，欢迎你赞和订阅哦。